程全運會，活力大灣區，魅力新廣州。歡迎回來，我是嶺南東豆。有這麼一條水域快線，在粵港澳大灣區波瀾壯闊的融合圖景上，一條貫穿廣佛莞三地的超級快線正從規劃藍圖駛入現實。如果說18號線是縱貫南北的縱軸，那麼能與它構成十字骨架的東西大動脈究竟是誰？它就是被譽為灣區伊麗莎白線的廣州地鐵28號線，也稱為佛穗莞城際。作為一條如此重要的快線，它背後又有哪些不為人知的故事？本期視頻將帶你了解28號線的前世今生以及未來發展的那些謎題吧。時光回溯到2011年，在當時的遠期規劃藍圖上，會發現一條名為19號線的線路，它可是28號線的前世。從基塘出發後，穿過天河腹地，隨後南下串聯起多條南北幹線，過江後緊貼珠江南岸，經過芳村、遂沿路，進入佛山三眼橋並預留延伸條件。其中同福西站在建設時為當時規劃中航經同福路的19號線預留了部分導師站台以及換成節點結構。隨着19號線的調整，該預留換乘結構亦隨之廢棄。真正的蛻變發生在2017年，為搭建市域快線骨架，串聯荔灣、海珠、黃埔和增城四大組團，銜接重要節點，覆蓋白鵝潭商業中心、琶洲以及第2 CBD 等重點區域，提升服務能力，兼有交通疏解性和規劃引導性的特點。原19號線的河南段被裁出，獨立並往兩端延長成為28號線，並與南北向的18號線共同構成了廣州軌交的十字骨骼，其定位也豁然開朗。東起第2機場，西至佛山西站，為配合28號線的快線定位，設站只保留核心大站。2018年粵港澳大灣區發展規劃綱要頒布，明確要求加快基礎設施互聯互通，構建現代化的綜合交通運輸體系，並提出構建軌道上的大灣區的宏偉藍圖。在這一國家戰略的指引下，臨近城市中心間的快速互聯成為大灣區發展的明確趨勢。作為對這一戰略的直接響應，廣州地鐵28號線的規劃也迎來了關鍵性升級。這一調整使28號線從廣州的市域快線躍升為串聯佛穗莞三市核心區域的東西向交通大動脈，功能定位明確，為打造東西向市域快線，搭建廣州與佛山、東莞及惠州的快速通道。計劃採用8節編組，每小時160公里市域地行車。2019年末，據廣州市政府官網公布的重點工作落實情況，本線納入粵港澳大灣區城際鐵路建設規劃上報告。隨後相關工作啟動。也正是在2019年，28號線作為一條東西向市域快線的規劃細節進一步明朗。當時的規劃信息顯示，線路西起佛山，沿遂沿路進入廣州，經白鵝潭、海珠島北岸、琶洲，過江進入黃埔區，最終通往增城新塘。當時也探討了佛山段存在 Y 型分叉的可能性，即一個方向往佛山西站，另一個方向往佛山中心區。其中重要的變動有主線前往禪城市中心，芳村站也由南北走向改為東西走向，與11號線平行。為配合黃埔新高鐵站的規劃，餘珠下一站由此前的基塘站改成黃埔站，新設黃埔站、石化、鳳凰城3站，其中石化站是原來大田站東移後的車站。東莞段改為主線，並預留延伸至松山湖，原增城段變成支線。至此，28號線徹底告別了早期構想，以一條貫穿佛穗莞、兼顧城際與市域功能的超級軌道面貌正式登場。2020年7月30日，粵港澳大灣區城際鐵路建設規劃獲批，28號線主線以佛山經廣州至東莞城際的名義被列入近期建設計劃。線自東莞向西途經廣州新塘、餘珠、芳村進入佛山南海、禪城、順德。線路的功能定位為打造東西向市域快線。這一版規劃從廣州的地鐵線網調整至大灣區的城際網絡，將實現大灣區主要城市間1小時通達。在28號線同期規劃中，不同設計方對線路具體走向進行了多輪深度優化，其中鐵絲院提出的一個方案版本尤為引人注目。這個版本中，東莞和佛山段新增多座車站，佛山段主線改走祖廟，不再經過佛山火車站。這一版方案因為設站過多而被 pass 掉了，其他的也有過文華公園去到南莊的，也有接駁新機場的。
还有佛山西支线延伸出去单造区新机场的。在这3个方案中都能看出佛山9号线的影子。这些廊道和功能后来被剥离出来，整合并赋予了正在规划中的佛山9号线，从而演变为佛山轨道交通线网中一个相对独立的新故事。如果说之前的28号线还只是一条连接广佛馆的城际线，那么在2021年的规划调整中，它真正蜕变成了一条重塑湾区格局的大动脉。因应广佛江州城际东平至江门站段由原来粤港澳大湾区城际铁路建设规划的远期建设项目调整为近期建设项目，当中除江门至斗门段或纳入近期建设的珠兆高铁外，其余区段为远期城际铁路。这段区间已经于2021年完成可行性研究及环评，2022年批复初步设计并开工先行段，2024年全线动工建设。长平至龙华城际调整为广深中轴城际。28号线主线两端由原来的东平站进行延伸至潞州，通过联络线直通广佛江州城际，直至江门、珠海等城市。东莞段延伸至松山湖站，直通广深中轴城际至深圳黄岗口岸。主线佛山段新增普均北路站，广州段大田站与石化站合并为比港站。这一重要变动，28号线将由原来串联佛山、广州、东莞的湾区一字横轴升级成 N 字形，串联起广州、深圳、佛山、东莞、珠海、江门等城市。这条湾区的伊丽莎白线的规划逐渐成型。2022年8月18日，广州地铁集团第一次公示了主线的环评。在此期间，网传佛山市要求加站，分别为海八路、人民公园和兰市2路站。广州地铁集团发布的设计总体和总包管理项目招标公告中，隐晦加入了佛山要求的站点，另设置站点数量达到31座。广州日报的评论了此事，同时引用内部专家的建议，针对站距短的区间进行设站优化。佛山段早前增加的人民公园、海八路站均包含在其中。随后在8月底启动线路招标，线路暂按全长113公里、设站31座的规模进行招标。线路起于佛山潞州，至于东莞松山湖，均为地下线，增设站点能服务更多市民。但对于一条设计时速160公里的市域快线而言，站点过密会直接导致列车启停频繁，旅行速度降低，从而背离其快速连通的初衷。针对站间距低于2公里的区段，专家认为应重点优化车站设置方案，让城际列车快起来。专家提到的区段自西往东依次为文华公园至人民公园、人民公园至普均北路、叠滘至海八路、益州路至摩碟沙。2022年9月下旬，广州地铁集团对佛穗馆城际广州段社会稳定性风险分析征询公众意见。11月2日，广州市对佛穗馆城际广州段的社会稳定报告进行公示。此次公告披露，车站数目缩减至29座。佛山方面希望增设的人民公园和海八路站未出现在该可研方案中。佛山方面则表示，该可研方案并非最终版本，要以最终批复为准。2024年12月，佛山南海区当局在一场活动上披露本线最新进展，线路确认将分段实施，优先建设佛山潞州至广州新塘的广佛段，两市已达成一致，并共同推进工程可行性研究审批工作，剩余东莞段将留待未来实施。该方案中，为了实现快线应有的速度，全线共取消5个车站：佛山的兰市2路、广州的滨江东路、新洲、尼子及东莞的交利。佛山的普均北路站调整为预留站，而此前备受关注的文华公园站则成功保留。此外，因应南海艺术中心片区的规划发展需要，遂沿西路站调整为稽查站。很可惜的是，备受关注的滨江东路站取消了，这意味着沿着仲恺路、滨江东路走廊铺设的佛穗馆城际将在此一站不设，而线路走廊被占用后，新线重复敷设的难度大增，沿线未来建地铁的可能性大减，居民面临有线路经过却无站的情况，导致了10号线滨江东路的擂台预留开通即废弃。只能说滨江东路和劳番禺大道北站真是一对苦命鸳鸯了。
2025年2月，广州地铁集团重新发布该段的社文，分析公众意见征集的公示。2025年6月，线路可研报告上报广东省发展改革委审批，同时披露线路总投资由广佛两市各承担50%。该可研报告在不久后于9月获批，成功拿到开工指。2025年9月18日，28号线启动第2次环评公示。广东省生态环境厅于次月受理上报的本线环评报告，并在10月公示。佛山潞州至广州新塘段全长71.6公里，广州段设站10座，佛山段7座，预留延伸至东莞，建设期限5.5年，其中增城支线拆给了17号线，后续延伸去惠州也将由17号线担当。在这份环评中，按提到的城际票价、乘车码和换乘状况来看，多半是接入城际线网来进行计费，也就是说换乘需要通过标签机，换乘方式参考琶洲站。按照羊角的入地大法和周边的开发程度和规划来看，不出意外都是全地下。那么接下来介绍几个有看头的车站。首先是东平站，车站设置在岭南大道上，28号线换乘最远的广佛线需要绕一大圈，走1公里之远，和东京地铁的大手町站有的一比。文华公园站，此站可换乘佛山4号线，预留站厅换乘佛山9号线，但是9号线这车站规模差不多是4比吧？难道真的要和佛山2号线共线西桥段？车站也从原本的双岛4线改成了站厅换乘，这意味着佛山9号线不能与广州28号线贯通运营。接下来是稽查站，稽查站是佛山支线的引出站点，因此车站预留了3层斗室。方村站站前设单渡线，引出联络线与22号线连接。益州路站，也就是赤岗塔站，赤岗塔站修建同时以及预留了同台换乘，但是我们上文提到过的换乘方式，因此我们推测可能类似琶洲站的换乘一样，28号线换乘12号线只需刷一次标签机即可，但是12号线换28号线则需要通过站厅进行换乘。这种换乘路线可以参考西浦站，逆向同台大大降低了设计之初的便捷性，也违背了同台换乘本应带来的双向便捷。琶洲站位于8号线琶洲站北边，建成后可实现琶洲站站内转乘。根据目前招标公示情况看，摩碟沙琶洲可能先行建设，最后到了终点站新塘站。车站主体位于新塘站北口，与17号线、20号线、13和16号线城西自行布置。个人推测，如果要实现付费区换乘，那可能就得等20号线什么时候难言了吧。又是一个平安里。除了这几个车站之外，有一段区间也是能够细品一下的，那就是12公至滨江东盾构井这个区间。因为12公站东侧东端老式建筑密集，因此东侧144米车站采用机械法构筑这个区间，采用了可变管径盾构。简单来说，盾构机可以像变形金刚一样，先以较大直径直接挖出更宽的车站空间，到达预设的区间位置后再原位缩径，以较小直径挖掘区间隧道。这种新技术采用1站2隧连续成型施工模式，完成区间隧道与车站隧道一体化建造。在暂时不具备车站建设条件的地方，可变径盾构能够先挖出车站部分结构，待时机成熟再扩大建设车站，提供了后续加站的条件。对于拆迁征地遇阻的车站，可变径盾构提供了日后拆迁解决再实施建设的可能性，避免再次出现署前路站因征地问题被迫取消的遗憾。这种技术也将应用于广州22号线广州火车站项目建设，就是不知道滨江东路的盾构井能否像西丽一样有预留转正的机会。为配合直通广东城际和国铁，28号线对标国铁标准建设，采用拥有市域 D 和 CRH6 型动车组优点的160公里4或8节编组外通行市域动车组，靠左行驶，类似上海的市域机场线。据环评内容绘制出的配线图来看，只有和22号线有一条联络线，和佛山9号线直通新机场的计划是没掉了。与17、37号线的双岛4线跨线运行也被砍掉，无法与市区的高速市域快线进行有效的互通。线路配置方面，整条线路只有陈家林路配有侧线月行，佛山支线的预留也仅仅是预留土建结构，部分车站的土建规模和站台规模也缩水了不少。运行方面，初期只开行广州短线和全线交路，近期分出支线直通广州城际至肇庆，
主线佛山段过泸州后，直通广佛江州城际至珠海西站、珠海机场和鄞州湖；东莞段过松山湖，直通中轴城际至黄岗口岸。远期将会加密主线区间的班次，优先满足广佛馆核心走廊的客流。作为一条如此重要的线路，从设想蓝图到如今工程图，从最初的纯地铁变成了像广佛环线的类型，它本应是串联湾区的黄金走廊，却要满足多方的利益和投资。遵守新规，只能砍站、砍土建、砍配线，还要砍互联互通，早已错过了建设的黄金期，在多方的博弈中已经砍成不成样子，成为了一条换乘不变、核心区互联互通功能缺失、功能受限的骨干通道，变成了一条生不逢时、夙愿难酬且意难平的线路。然而，若仅从这些具体的技术指标和局部体验来评判这条线路的全部价值，可能失之偏颇。尽管在首期工程具体实施方案上留下了诸多遗憾，但当我们把视线从本线移开，看向更宏大的战略层面时，便会发现佛穗馆城际被赋予了一项远比其自身功能更为核心的使命，那就是推动粤港澳大湾区的四网融合。从这个角度看，佛穗馆城际的定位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它不再仅仅是一条服务于三市通勤的市内线路，而是被提升为串联整个湾区东西西岸城市群的一条关键性战略连接通道。其核心价值亦从追求点对点的极致效率，部分转向了承担骨架联通和机制探索的更高层级任务。这条线路本身就成为了四网融合理念从规划蓝图走向工程现实的一个试验场。这条线路本身构成了连接不同网络的物理骨架，它向西衔接佛照城际和广佛江州城际，向东衔接莞深中轴城际，自身则作为东西向骨干通道，首次实现了江州三角西岸、广州中心城区与东岸城市通过一条直达的城际线路高效串联。这打破了以往不同城际线路、不同运营主体之间的隔阂，在干线铁路、城际铁路、市域交铁路和城市轨道交通这四网之间搭建起了关键的连接线，为实现设施互联奠定了实体基础。它以其公交化运营的构想，以及对票制互通、安检互认、信息共享、支付兼容目标的追求，直指当前跨网络出行中最突出的痛点。它被赋予使命，去探索如何构建运营管理和服务的一张网，从而推动湾区轨道交通从线路叠加向网络集成转变，最终提升整体出行服务水平和效率。它通过实现佛山、东莞中心区与广州中心区30分钟互达，直接强化广佛极点，促进穗馆一体化，将四网融合的效益直接转化为推动都市圈同城化、拓展城市发展腹地的动能。它不仅是交通线，更是经济流、通勤流的载体，通过提升廊道效率来支持城市空间结构的优化和重点区域的发展。28号线旨在盘活城际存量资产，发挥网络协同效应，通过与本区域多条既有及规划城际铁路的互联互通，它使各条城际线不再是孤立的线路，而是通过28号线这一骨干，形成能够直通核心城市中心的高效网络，从而最大化整体路网效益，推动珠三角城际铁路系统的整体升级。总结而言，佛穗馆城际超越了其作为单一交通线路的功能，被赋予了构建湾区城际一张网的战略使命。它既是四网融合理念的落地体现，也是实现这一宏大目标不可或缺的工具和平台。其在实施过程中的种种让步与挑战，恰恰反映了融合过程的复杂性，而它的建成与运营将为粤港澳大湾区未来更深层次的轨道交通一体化提供宝贵的经验和实践基础。它或许未能完全实现其最初的地铁化畅想，但在四网融合这一更高维度的战略棋盘上，它率先落下了至关重要的一子。这条线路的价值不能仅以它是什么来简单判定，更应以它开启了什么来长远衡量。它开启了湾区轨道网络从独立运行走向真正融合的序幕，为后续线路积累了克服体制、技术与管理障碍的宝贵经验。正如贯穿伦敦都市圈的伊丽莎白线，28号线同样以东西走向串联多个城市核心，它的建成不是终点，而是一个更具协同性、更高效便捷的湾区轨道交通一张网时代的新起点。它的完整价值需要放在湾区轨道交通未来的发展图景中，才能得到真正清晰的显现。这里是岭南东道，我们下期再会。